那么也有人问呢、啊，你这个弘光大成就啦，啊，结果会怎么样啊？啊，告诉大家，这个弘光大成就了以后啊，其实每一个人到最后都一样。你有没有弘光大成就，到最后通通一样走上一条路。这一条路啊，在佛教里面讲就是延吉啊，就是涅槃，大家都一样。但是弘光大成就的人啊，他本身啊，他能够显现弘光，这个就是不同的地方啊，能够自主，最重要是自主。什么叫做自主呢？我将来往哪里去，我知道，而且知道怎么走啊，这个就是叫自主。有很多人呢、啊，这个临终的时候要延吉的时候啊，他不知道往哪里去，不知道怎么走，这个就是有修跟没有修的差别在这里的。你一天到晚赚钱，烦恼世间的食物啊，这个天天呢、啊，那个劳劳碌碌过一生，那你将来不知道怎么走的。今天教你这个弘光大成就，就是说将来知道怎么走。弘光大成就的人呢、啊，他在成就的时候啊，他要走的时候啊，这个顶上啊会产生弘光，现出彩虹光，虚空中也有彩虹光。他一现出光的时候，他的人就缩小，然后再现光，再产生光，人再缩小，缩到最后啊，剩下皮跟毛啊，指甲跟毛啊，连皮都没有了，就全部化为光了，就剩下一道光。那么虚空中有彩虹，这一道彩虹深入虚空中的彩虹，非常殊胜庄严的，这是最伟大的啊成就，叫不死弘光身。什么东西都没有了，剩下的毛发指甲。那么也有这样，这是第一等。第二等呢，他现出弘光，身体现弘光，深入虚空之中，身体缩小，但是这个身体啊，变成前身舍利，前身都是舍利子，很坚固、很坚硬的，像金刚一样的，像金刚杵一样的，这个也是弘光大成就。但是这个是第二等的，第一等的是前身都没有了，第二等的还有，第三等就是身体没有现弘光。但是他身体里面一火化，里面全身都是舍利子，出来的都是光明的舍利子，那是初级的弘光大成就。这个舍利子啊，就是一个圆，就是一个金刚子啊，金刚子的一个圆，一个圆形的，是这样子的。所以弘光大成就也有分好几等啊。啊，这个修行最重要啊，就是能够自主生死。你要你发愿将来要转世，你就知道我将来要转世到哪里，我可以事先写出来我要转世到哪里，这个修行才是有成就的。你今天呢、啊，不知道你自己怎么走，不知道你死后往何往哪里去，那个就是一种啊凡夫的一种现象，完全就是一种凡夫的。你修行有成长，你自己身上的生命物质也会有成长。你看我今天呢、啊，这个卢师尊呢、啊，把头发理掉啊，理掉了这个头发，你这几根头发是没有营养素的。没有边缘的，也就是说你这几根头发
便没有营养，不会再有营养输入了。讲的简单一点，就是不会再长的。但是你只要存的得法，你存的得法，放纵，你给他念咒，然后我这个头发会再长的，啊，拼命长，长了很多，本来只有几根呢，变成几千、几万、几亿根的头发，而且会长。这个本身就是修行本身呢，它在滋长，它在滋长。我这个本身所修行的这个唯识跟波叶，它本身呢已经融入整个宇宙之中。虽然是几根头发，它也在增长它本身的法力，一直在增长它本身的法力。而很多的这个收集啊，师尊陀法几根的这个弟子，他放着，因为师尊本身的法力在增长，充满着整个宇宙之间，照样那些陀法一直在长，一直在增加的。所以这个就是本身一种修行的一种象征啊，一种力，一种法力啊，修行这个宏观成就法很多的利益的，你本身能够自主生死以外啊，你还可以明白宇宙的真理，这个是一个重点。你明白宇宙的真理啊，你就懂得啊这个人生活在这个世界上的意义，你懂得处世的哲学，所谓宇宙论啊，有没有所谓的这个相对论啊，所谓的唯识论啊，所谓的绝对论啊，你都能够超越，而且能够明白。这个一般来讲起来，人生的价值以这个为最高的，最高的价值的，其他的价值啊，都物质上的价值啊，都应该在次一等。所以我今天呢，能够明白啊，什么是太极？这个宇宙自然的太极就是宇宙自然。那么什么是八卦？天地雷轰则水火山。由太极呀、啊、分两仪，两仪呀、啊、变四象，啊，四象可以变五行。五行变六合，六合变七奇，七奇变八卦。这个中国的这一种道家的这一种啊一种变化，天地雷轰则水火山，包括了地水火轰空，这是一种科学，也是一种哲学，也是一种玄学的。那么你研究这个波叶跟唯识，你能够画出波叶跟唯识的象征，这个也就是你本身呢、啊，深入研究跟实修以后啊，你能够懂得无上正等正觉是什么。它本身有一个象征物，你在实相波叶里面，你也可以观照出来。这个才叫做德正啊。啊，今天就谈到这里。Om Mani Padme Hum。